啊，咋说挺简单的一首歌。Go go go, ole ole ole. Go go go, ole ole ole. Go go go, ole ole ole. 世界杯啊，世界杯。但世界杯的词儿，我也只会这一句。你知不知道给你安排在最后一个位置的作用？欧雷欧雷欧雷，只能算欧雷。最后答案 ，Go Go Go， 欧雷欧雷欧雷 ，Go Go。这是一个词，后面只是调不一样了。Day and night， 欧雷欧雷欧雷 ，One two three， 把毕生所学的几个单词全说出来，万一押中哪个呢？Happy birthday， 这不可能。Happy New Year， 听一下原版，原版。Do you really want it? Do you really want it? Here we go. Oh, here we go. 对。阿里阿里阿里。Here we go, go, go. 阿里阿里阿里。好。哎呀，他学，他是法国人，他说英语也不太标准，我也没太听清楚。所以我的那个什么什么 Happy New Year、Happy Birthday 都不对，是吧？没有啊，有没有啊？就两个单词 Go Go Go， 啊，六六六，这都仨词了。那是一个 ，Go 也是一个，就俩词儿。啊，六六六 ，Go。啊，累啊累啊累，对吧？起码仨单词。我饶你一个，就当你三个。那可必，他肯定必须三个单词是吧？就是三个。胜负手就这一个词了。他就是三个。行吧，来换一下两队。感受到了吧？感受到了。毫无压力吧？应该。感受到了。